这来客户说要重灌，哦，那目前开机听到有咔咔声，听起来是硬碟的问题。马达重启，一直在，应该说是读写头啦。那个声音听起来就是硬碟读写头，咔咔咔的声音。但是目前是可以进到系统的，好吧？可是它开机的时候会出现一些扫描硬碟的一些动作。OK。